烟火当然不会只有101啊，那么各地都有烟火大 PK。云林剑湖山世界推出全台湾最长的烟火秀，长达610秒，也就是10分10秒，象征的就是十全十美。而高雄义大世界也在2014年秀出520秒的烟火，代表的是爱你一世我爱你。梦时代也有这个214秒的精彩表演，所以全台跨年烟火不但是比炫也比久。3、2、1 Happy New Year！ 烟火照耀夜空，云林剑湖山世界耗资2000万，放送全台最长烟火秀，10分钟60秒，十全十美。烟火时间610秒，刚好10分又10秒，象征新的一年十全十美。摩天轮上秀出爱心字样。一旁的晴天飞梭也在65公尺的高空甜蜜回应。好漂亮啊！除了剑湖山，高雄义大世界也有超浪漫的音乐烟火。义大世界迎接2014烟火总长520秒，象征爱你一世我爱你，超过20000发烟火照亮整座山城。2014年爱你一世，由日本团队打造的 3D 立体烟火，以紫色、金色为主色调，让跨年夜浪漫满分。同样在高雄的梦时代庆祝2014年烟火释放214秒，总数20140发，一样代表爱你一世。优雅的法式浪漫风搭配五月天的歌声，高雄夜空精彩万分。各地烟火大 PK， 比炫比气势也比长度，新的一年绚烂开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